大哥，吃好喝好啊！到上啊！来，今天我请啊！来，喝啊喝啊！来，到上！好，好啊啊！哟，来了，奶奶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嘿嘿，客官，您吃点啥？有什么好酒好菜，今儿给我拿来。是了，您内。我对面坐的就是荣哥。小二，小二，哎，客官，没酒了，拿酒来。哎，来喽！那两个是看管荣哥的，给我拦住！是。咱们在这儿喝。对，就在这儿喝。别声张，跟我走。哎，嘘，慢慢起来。哎，你干什么？臭家伙！你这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到了你就知道了。上！快走！你去报告王爷，我跟着他们，路上我会留下记号。快去！好。撤！撤！这什么地方？你们带我来干嘛呀？啊！这什么地方？你去门口守着。是。走，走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这。二叔，侄儿给二叔请安。二叔，你也在这儿啊？是啊，一直在等你，好跟你谈个事儿。坐下说。谢二叔。二叔找侄儿干什么呀？2件事儿，一件是你跟你连二婶的奸情，你要把详情说个清楚；另一件自然就是李家的那笔罪账，你把它藏哪儿了，也要交代出来。说这2件事，这2件事儿自然要一件一件的说。好，就先说你跟你连二婶的奸情。是你勾引你连二婶的呢，还是连二婶勾引的你？或者是谁拉了纤儿？说。没什么好说的。说。荣哥啊，刚才我在车上是怎么跟你说的啊？你只要说了实话，你就没事了。不然的话，惹你二叔赏你一刀，你可是有冤没处诉啊。连二爷，这种事儿当着你的面，他如何能说出口？您请避一避。认出来了吗？不错，
这就是方才抵着你腰眼那根筷子。其实啊，它不管用，捅不死你。可要是捅这儿就不一样了，我只要这么使点劲儿。别捅！那就快说。我和二婶没谁勾搭谁啊。那就是互相勾搭了。是。哟，王八瞅绿豆对上眼了。你快把筷子拿开你啊！那就是说你跟你林二婶奸情是真，逆伦是实。是。拿出来吧。就像你刚才所说的，奸情是真，逆伦是实。如果有错的，可以改正；如果不错，那就画个押吧。不，我不能画押。这一画押，我就死定了。你若是不画押，那才是非死不可。只要你二叔把你告上官府，打起官司来，哼，就你这种逆伦重案，必定是斩立决，身首异处不说，还落个极难听的名声。那我要是画押了，那我岂不就……你若是在这份录供上画了押，只要按上手印儿，那这件事儿就跟你没关系了。你二叔的本意还是私了，家丑不必外扬，只要把老婆休了，那不就算完了吗？但若是没个确实证据，你也知道，你那林二婶哪里会买这本账？所以要你的亲笔证供，就是为了对付他家那个母老虎。那我也不能画押，我这一画押，我还是个男人吗？我，你小子不识抬举！林二爷，令侄不肯画押，他不要命，我也只好不要面子了。董二爷，这个拿给他看。哎呦，荣哥啊，你不在录供上画押，也就别怪你二叔把你往死路上逼了。啊，二叔，求求你饶了侄儿吧，一旦告了官，侄儿就死定了。董爷，我没带章子，摁手印也一样。二叔，二叔。就请董爷派个人手把状子送到京兆府去。这个好办，你去。到刑房那儿，你知道找谁吗？哟，还真不知道。你去了找张书办，拿着一张我的帖子，就说我托他多照应，他自然派人带你去投文。是。回来！怎么？口供给我，状子也拿来。都给他。这件事结了，该说说第二件事了。那笔李家罪产，你藏哪儿了？二叔，我求求你了，别再逼我了。这件事我坚决不能说呀！嘿，你个臭小子！二叔，要钱不要命啊！董爷，是郑家庄那帮镖客打上门来了，指名要荣哥。我在这儿。林二爷莫慌，里间有后门，林二爷从那儿走你的就是了。咱们明日还在赛西施那儿结账。哎，是，多承关照，多承关照。跟我来。儿子要休了他，请父母大人做主。好莲儿，你总算说出了为娘的心里话，你早就该休了他。他何尝真的当过我一日媳妇儿？嗨，整天就围着二太太转，那边
快成了王家的天下了。哎呀，先别说气话，你也起来。你说说，你把他给休了，以后的日子怎么个过法？儿子想把十儿扶了正。把十儿扶了正，倒也没什么不可以。可是你要记着，他先要来听我的教诲，让他知道这赵府的大太太姓邢，我家媳妇儿的心呐，日后不许再朝王家那边歪。嗨，又说气话。哎，还是先说说眼下这一步该怎么走吧。嘿，好走得很。这件事儿啊，就在你家里办。今日晚饭前，我就去你那儿。他是族长，你呀，让他直接去你那儿。婆婆在，族长在，这一纸休书你准备好，当面把他休了就是了。自然还是要给不在家的二太太留点面子，不能把凤姐休了，就赶到大街上去啊！老实说，最解气的，还是她在我眼前得个现世报，看她低眉顺眼、低声下气的样子，解激我多年的不忿。只是把十儿扶正的事，今日只不过是个说法，改日啊，还是要摆几桌酒饭，过个名路。他不会气急了，也来根绳子吊死吧？嘿，他会吊死自己。像珍珠那样一根筋的人才会轻易自尽。像凤姐有那么多心眼的人，不到山穷水尽，总会求条活路。这是荣哥的亲供，我亲眼见他签字画押，不会错的。你是他爹，又是族长，我请你做主。这可是真的。荣哥如何会做这种事？你既见到了他，就该带他来见我。不是我不要他来，是我见他一面都要大费周章。再说，现在何府上下都在找他，我要是能带他来，还立了大功呢。是，莲二爷说的是。可你要休妻这件事儿嘛，我的意思，还是别把我家荣哥扯进来。不是我要扯上他，是他让我戴了绿帽子。这，哎呀，这会弄得我，哎呀，很没面子。还狗屁面子！我连里子都不要了。我跟你说，事到如今，忍无可忍，你办也得办，不办也得办。哎，我知道荣哥在哪儿。我也猜得出，那么一大笔李家罪产，他竟敢给猫腻儿了。他一个人做不出来。右大爷，荣哥背后有高人呢，弄不好这人就是他家里人。哎，我说莲二爷，别把事情扯远了嘛，不就是你要把老婆给休了吗？办，这事儿咱这就办。那好，我回家去等着你，晚饭前我要见到你。奶奶，哟，大太太，风儿，你看着点乔姐。是。走。走了，慢点，玩去了。慢点。怎么了？不好，出大事了。要是我猜的不错，趁着老爷太太不在家，再没人给我做主，那件事儿恐怕他们要下手了。不会吧？告诉风儿，把乔姐带远点。就去朱大奶奶那儿吧。快去吧。好啊，好啊。走，咱们走。十儿，你进来。是。十儿，今天的事情得多个人见证，你不用自己去，吩咐个人到园子里，请朱大奶奶过来，就说我在这里等她。不知为何请朱大奶奶，还望大太太明示。
别问了，到时你就知道了。是。还真奇怪，要让朱大奶奶也来。她不是说了吗？要多个见证。你若真是猜对了，那可怎么办呀？上回他们没有得逞，我以为就罢了，不料他们定要置我于死地。好，我会让他们知道，我不是好欺负的。十儿，我们走。哟，好大的阵仗啊！十儿，你坐下。是。哼，看来只有这个位子是我的。哼。哎呀，说吧。照说呢，今日此事啊，与我家逆子荣哥相关，我不该管，可我又是族长，责无旁贷啊。原来右大爷要大义灭亲啊！可惜呀，我家那逆子不在，暂时灭不了他。那右大爷要灭哪个呀？是莲二爷，他要休妻。这个认得吗？你见到了荣哥？你俩的奸情他招了，这是他亲手交给我的。就是说你见到了他？那是自然，不然这又是奸情又是逆伦的录供，他如何写给我？原来你要拿这个来羞我。我知道你没点真货，你是不会认错。哼，这事儿你鼓捣过一回了，当时是老太太拦着你没能得逞。哼，今儿你有了大太太做靠山，有咱家的族长右大爷做主，还有你千方百计弄来的这个东西，看来你是不达目的不罢休啊！你知道就好。其实这些日子我也思来想去的。其实咱俩早就同床异梦了，可我为何还要跟你过下去？这没道理嘛！无非是这世上只有男人休妻，却从不准女人休夫。若是有这个，我早就先休了你。你，所以这些日子，我做了一件事。就是练着写自己的名字，就为了有朝一日在这休书上签字。拿来吧，快给他。你签，你签。好。这事儿我会依了你，你也要依我2件事。你说。乔姐跟着我。这，
把那个死丫头给他就是。行，行。好。这第二件事，告诉我，荣哥在哪儿？这我不知道。你在哪儿找到的他？不是我找到的。那是谁找的？我不能说。你知道我的性子。我自从来到了你们赵家，我还是头一回栽了这么大个跟头。我是玩了一辈子鹰，最后都让家乔给捉了眼。所以，如果我不找到他，我誓不罢休。可是我真的不知道啊。好，你不告诉我，好，我就死给你看！别动！我告诉你还不行吗？不许说！你看这，你若告诉他你的休书，我便不准。哎呀，好，我不说。时儿，朱大奶奶，你们俩都看到了，我要赐死我自己，不是因为莲二爷要休了我，而是因为我要找到藏匿李家最产的案中人赵荣，追究李家最产，皇上是有谕令的。此前，莲二爷见到了荣哥，知道他藏在哪儿，我要他说出来，他不说。右大爷更是不准他说，因为荣哥是右大爷的儿子，他更要瞒住。今儿你们都看到了，我请你们两个记住，我赐死我自个儿，就是要他们说出来此案的关键之人。所以我死了之后，你们去官府报案，要把我的死因说出来。荣哥究竟藏身何处，官府自会追究。这样，我就是死，也死得值了。二奶奶！哎呀，这是何苦吗？你说不说？我真说，你快说啊！不能说，哎呀，好，我说。哎呀，他在郑家庄，郑家庄藏着呢，我就知道这么多，真的，我这还知道别的，天打五雷轰！哎呦，你们快传郎中啊！快！朱大奶奶，麻烦你件事。把那休书递给我。要不再等等，不必急。别，傅丫头，你哎呀，你看你呀！送我到东跨院。二奶奶，傅丫头，二奶奶，傅丫头。奶奶住的房子收拾出来没有啊？把东厢房腾出来了，二奶奶先住着，等太太回来。行，就住东厢房去吧。哎，好了，你把乔姐送到朱大奶奶那儿去，告诉她我后晌去接。是。娘，我要快去郎中去啊！是。
怎么样？倒是没什么大碍，只是要静养，等二奶奶醒了，喝些养血的汤。晚间我来换药。多谢郎中啊。你们好生守着二奶奶，若是醒过来时我不在，立刻去叫我。是。放哪儿了呢？二奶奶，这笔钱我已经存好了，放那儿吧。十二，你也要管我吗？二奶奶的钱都是一分一厘省下的，你不能趁人之危啊！你不用护着她，她的钱也不是好来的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你终归是个男人，今天的事儿本就做得够狠够绝，你不能赶走他的人，还要偷他的钱呢！你放屁！这是偷吗？这是我的家，给我让开！我不让你走，除非你把折子都放下。好啊，石儿，我原本是要赏你做大的啊，你倒与我作对。谁稀罕你的赏？跟着你的女人，哪个有好下场？你闪开！老子休了他，就会当家做主。畜生！哎，您慢走啊。啊，好。哟，连二爷，好久不见了，好久不见了！坐坐坐，连二爷，给连二爷看茶。到你这儿不是存钱就是取钱，没钱你是不待见的。瞧你老说的，我刘胖子可是个厚道人。嘿，真有你的。嗯，就是他了。今天我要取1万。好嘞。哟，连二爷，这折子不是您的，是连二奶奶的。你能看出来？这手模我太熟了，我估摸着这些折子也都有一样的手模吧。哎，真的？刚才我还没注意。哎，我说刘胖子，我是来取钱，又不是来取手模的。可取钱需要存钱人的手模，手模若是对不上，就不能取钱。我是连二爷，他是连二奶奶，一家子，他的就是我的，我的就是他的，谁取还不都一样？连二爷说笑了，连二奶奶不是一般的存户，她的钱是租了我钱庄里的一个钱柜，在这儿存着。连二奶奶把钱存在我这儿，她不要利息，反倒还要给我租金，图的是什么？图的就是一个保险嘛。所以你要取她的钱，又不是她本人来，那就得不光有她的存折，还要有她的手模，另外还有一个只有她知我知的密码和钥匙。这4样东西，缺了哪一样，你都取不走她的钱。哎，我说刘胖子，你就不能通融通融啊？我是有折子的。哦，还有，我还有他钱柜的钥匙。可连二爷还缺了连二奶奶的手模和密码。密码你知道啊？知道啊。那不就缺一个手模吗？缺半个也不成。那就算了，你个胆小鬼！连二爷，连二爷知道，不是我胆小，小心驶得万年船。再说了，你家那位连二奶奶难道是好惹的？她若是发现她的钱没了，岂不是要跟我玩命？你们赵家财大势大，我哪惹得起呀？哼，原来你是为了这个呀？那我不妨告诉你实话啊，她再也不是连二奶奶了，我已经把她给休了，她已经不再是我赵家人。
我姓赵，我才是赵家人。你帮了我，我如何会找你麻烦呢？哦，若是这样，凭着我跟二爷的交情，应该帮着二爷呀。就是，这才像话。不过，若我让二爷把钱拿走，那可就要担着天大的风险呀。哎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那话是怎么说来着？担多大的险，得多大的利。您说是不是啊，连二爷？明白了，你是要分账。说吧，你要多少？哎，不多。你小子疯了！你要1半？就这，我还没把交情钱算在里头呢。行，1半就1半，就这个吧。只有1万啊？那些个折子不对了。你小子太黑，别的再说。这1万我先用来救急。嘿，好嘞，您稍等。妈，刚听下人说，赵府出大事了。什么事儿？听说是连二爷把连二奶奶给休了。啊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怕是连二奶奶平时太强亮，早就埋下了祸根。那连二本来就是个狗屎，他赵府没我王家的凤丫头给他们操持着，他早就垮了。哎呀妈，这个话现在就不用说了。我是想，这时节，咱们该怎么做？我那妹妹，你姨娘又不在家，他们就是瞅着我那妹妹和妹夫不在的时候，这才趁机对凤丫头下毒手，明摆着就是欺负人。这话说得对，我看咱们得去看看他，也好表明咱们的意思。走，也让他们瞅瞅，咱们王家不是没人了。怎么这么急呀？什么事儿？连二爷拿了二奶奶的折子，他敢？我没拦住，我便偷偷跟着他。他还真去了元和钱庄。我买通一个钱庄的伙计，问了个明白。那个刘胖子果然不是个好东西，没有二奶奶手目，就兑给二爷1万两，他们每人分了5000。王八蛋！我奶奶别动气，一气就失了方寸。我这能不生气吗？那是我半辈子的积蓄。二爷只兑了其中一个1万的折子，那就说明他对奶奶还有顾忌，他也不敢把事情做绝，免得日后没了退路，只有鱼死网破。奶奶若是去骂他，把他逼急了，万一他犯浑，把所有折子都兑出现钱来，或者一把火烧了，那都说不定。难道就认同他欺负我的人，还偷我的钱吗？奶奶还是要想个损失最小的法子。我的意思是，我去带话给他，就说是奶奶的意思，这1万两银子的折子算是送给他了，我们不再追究，可他要把其他折子全都还回来，不然奶奶就去告官，弄得你赵家没面子。看老爷回来不往死里收拾你，抓大放小。先这么着，等把折子都拿回来，咱们再跟他秋后算账啊。诗儿，你这么帮我，那个我腾出来的连二奶奶的位子，你不想要了？呸！我一点也不稀罕那个位子。我早就看明白了，跟了那种混蛋男人，还不如一个人清静。反正都是一辈子。这可是你自个儿说的，那莲儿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好了，先不说这个，还有一件事。说嘛，这么吞吞吐吐的。若是从前，这事自然是奶奶管，可是如今，奶奶管不着了。即使我管不着，不说也罢。可奶奶若是不管，那就没人管得了，这府上恐怕真会大乱了。有这么严重吗？库房总管吴新登拿了库里一些东西，
人已经不见了。不见了？什么不见了？跑了，说是避祸去了。他避什么祸呀？李家最惨的事情，怕是瞒不住了。吴总管恐怕日后受到牵连，先躲了起来。如今奶奶又不在当家，府里上上下下再没人管事干活，大家商量着要不要像吴总管那样，先逃了命再说。这么严重？二奶奶，闭嘴！跟你们说了，我不再是什么二奶奶了。行了，他们二奶奶叫了这么多年了，一时哪里改得了啊？再说，不叫你二奶奶，叫你什么呢？叫你凤姐姐、凤姑娘、凤丫头，恐怕都不成吧？那就叫奶奶好了。那个二字，我不想再听到了。行了，接着说。是薛姨妈跟薛姑娘来了。那还统领什么？快进来啊！是。请。儿啊，我的儿啊，姑妈可是委屈死你了。哎呀，妈，凤姐姐那儿有伤呢。我真是恨呐！我王家人这么帮她赵家，那莲儿就这么混蛋吗？一点情分都不顾惜。他恨不得我死了算了。要不是二老爷、二太太还疼我，我早就离开这个家了。孩子，要不你跟我走？姑妈，要是由着我以往的性子，我还真是一甩手，走了也就罢了。可如今这府里头人心惶惶的，我先走不得呀。那李家最惨的事儿，虽说是我用错了人，被荣哥那个小王八蛋让我栽了大面子，可这事儿我还真是沾连着责任啊。不把这件事抹平了，我还真是没脸活在这世上了。姑妈不必劝我这人呐，还就是活个脸面，非把这个脸再争回来不可。只是姑妈，如今我这个样子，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姑妈，你若是疼我，就帮帮我。帮？我这次来跟君儿一起过来，还不就是来帮你的吗？如今府里头谣言很多，人心大乱，我一时出不了门，我怕时儿一个人管不来。我在想，请吴君妹妹帮帮我，跟时儿联手，把府上的事儿抓起来。行啊，我应了。哎呀，妈，我是不能管这个的。怎么不能管？你帮你凤姐姐，就是帮着二老爷、二太太。你凤姐姐是咱王家人，二太太更是你姨娘。哎呀，妈，我不是说这个。什么？我是说，要管府上的事儿，有比我更合适的。你找出一个，说来听听。论亲疏，林姑娘在这家里头，不是比我亲近多了？她可是老太太的亲外孙女儿。凤姐姐，你可别多心啊。那莲二爷是休了凤姐姐，可是有个未来的秦二奶奶，她就在这园子里头。你们不请林姑娘，反倒找起我来，这不是舍近求远吗？可是这论起管人管事啊，就是当着林姑娘的面，我也敢这么说。她呀，可是连薛姑娘的一根手指头都赶不上呢。要我说啊，凤丫头看人还真是看得准。那林姑娘，我也是心疼她的。闲待着尚且累得慌，哪里会有人这么忍心让这等弱不禁风的美人出来做事呢？是啊，君儿，你就不要推来推去了，帮你凤姐姐一把。那好吧。